今天早上来到的是已过冬季训练的第六篇信息，我们请弟兄姊妹一起来宣读第六篇的篇题。第六周，洁净被掳归回之人的内在意义。阿们。对，这篇的篇题是洁净被掳归回之人的内在意义。以斯拉第一章给我们看见，在被掳的这些以色列人当中，这些人被的灵里被神激动，愿意付代价回到这个义的立场，就是回到这个耶路撒冷所代表义的立场，回到神所拣选的地方来重建神的殿。然而他们虽然从巴比伦这个地出来，但是他们是生在巴比伦，也长在巴比伦，所以巴比伦的成分却还没有从他们里面出来，巴比伦的成分还在他们里面。所以当他们回到美地的时候，他们还有许多的掺杂，所以他们回到美地，很多又犯了许多的老毛病，这些毛病就记载在以斯拉记的最后两章，就是九章和十章，还有尼希米记的第十三章。所以说，以斯拉记和尼希米记结束于一种负面的情形，但是感谢主，借着这件负面的情形，神却兴起这个以斯拉和尼希米来洁净这些被掳归回的以色列人。所以我们这篇信息交通到的就是洁净这些被掳归回之人的内在的意义。我们在进入纲目之前，请弟兄姊妹读几个经节。首先，我们先读以斯拉记的九章一节到二节。这些事做完了，我们一起来读。这些事做完了，众首领来见我说，以色列民和祭司并利未人没有从四围各地诸民中分别出来，仍旧照他们可憎的事去行，就是照迦南人、赫人、比利洗人、耶布斯人、亚门人、摩押人、埃及人、亚摩利人可憎的事去行，因他们为自己和儿子娶了这些民的女子为妻，以致圣别的种类和这些地的诸民混杂，而且首领和官长在这不忠心的事上为魁首。对，所以在以斯拉记的第九章就看见，这个被掳归回之人他们掺杂的这些情形。他们为自己和儿子娶了这些外邦的女子为妻，以致以色列这些圣别的族类和这些地的诸民混杂，并且首领和官长在这些不忠心的事上是为魁首。我们继续来看，以斯拉记的九章七节、十节，七节、十节、十一节、十二节，就看见以斯拉在这里面的祷告。以斯拉记九章七节，从我们列祖的日子直到今日，我们的罪过甚大，因我们的罪孽，我们和我们的君王祭司都交在各地诸王的手中，被刀杀、掳掠、掌掴、脸上蒙羞，正如今日的光景。以撒记九章十节到十二节。现在我们的神啊，既是如此，我们还有什么话可说呢？因为我们已经离弃你的命令。对，就是你借你仆人众申言者所吩咐的，说你们要去得为业之地、污秽之地，有各地之民的污秽，和他们叫这地从这边直到那边所充满的可憎之事，还有他们的不洁，所以不可将你们的女儿嫁给他们的儿子，也不可为你们的儿子娶他们的女儿，永不可使他们求平安与好处，这样你们就可以享受这地的美物，并遗留这地给你们的子孙永远为业。对，所以按照旧约的这个诫命，他们不可以将。他不可以娶外邦的这个女子，也不可以为他们的儿子娶外邦的女子，这样他们就可以在这个地上强盛，并且吃这地的美物。但是他们因着这个不忠信，从以撒的祷告就看见，他们之所以有这样的掺杂，所以他们就失去了对这个美地的这一部分的享受，因为在那时，他们在被交在各地的诸王手中，被刀杀、掳掠、抢夺、脸上蒙羞，正如他们当日的光景。
所以在以撒的祷告，我们就看见他们因着这些混杂，所以他们被交在这些敌人的手中，没有办法享受这些美地的产物。我们继续来读尼希米记的十三章，我们读尼希米记十三章的23节到25节。那些日子我也见犹大人娶了石库亚门摩亚的女子为妻，他们的儿女说话一半是亚实突的话，不说犹大的话，所说的是照着各民的言语。我就斥责他们，咒诅他们，咒诅他们，把他们几个人拔下他们的头发，叫他们指着神起誓说：你们不可将自己的女儿嫁给他们的儿子，也不可为自己的儿子和自己娶他们的。最后尼希米记十三章27节，难道我们要从你们听从你们行这一切的大恶，娶外邦女子为妻，行事不遵行，得罪神吗？Amen。所以不仅在这个以撒的这个时代，他们有这些混杂，在尼希米的时候，他们仍然有这些混杂。这里面讲到他们犹太人娶了亚实突亚门摩亚人的女子，甚至他们的儿女都不会说这些不会说这个犹大话，只说这个外邦的亚实突的话。所以在尼希米的时候仍然有这样的掺杂，但尼希米对神的经纶，对神是完全的这个绝对的，他就斥责这些人，咒诅这些人，甚至打了他们，说不可按照他们所行的这样去行。最后尼希米在13章27节就看见这尼希米同样认为这个他们是因着娶外邦女子行事不忠心而得罪了他们的神。所以就看见在以斯拉的这个时代和尼希米的时代，他们这些这个混杂是反映出他们行事不忠心，不忠心神的律法。在以斯拉记的9章4节，弟兄在开头的时候提到这个经节，他说我们在这些光景当中，我们应该有一个什么样正确的态度呢？以斯拉9章4节说，凡为以色列神言语战惊的，都因这被掳归回之人的不忠信聚集到我这里来。所以说在这个光景当中，在这个不忠信，在这个混杂的光景当中，有两个词是非常重要的。第一个就是对主的话战惊，第二个就是对主的话要忠信。在以斯拉记66章1到2节那里讲到，神所看顾的乃是邻里贫穷痛悔因我话战惊的人。对，所以不光这里面有邻里的贫穷和痛悔，而且还有因主的话而战惊。我们今天经常讲到我们要享受，要吃喝主的话，不错，我们确实要吃喝，确实要享受，但是在我们的享受和吃喝当中，我们要对主的话有一个正确的态度，就是我们要对主的话有一种战惊，就是来到主的话面前有一种郑重，有一种认真的态度，带着一种敬畏来接受主的话，要在主的话面前谦卑我们自己。并且这里弟兄还讲到，不仅要战惊，而且我们还要忠信。在这个背景里面就看见他们实际上就是因着对主的话不忠信而导致这些混杂。再根据申命记7章3节，那里摩西明言不可与这些外邦人结亲，不可将你的女儿嫁给他们的儿子，也不可为你的女儿娶他们的儿子娶他们的女儿。他们就是在对主的话的忠信上失败了，所以带进了许多的掺杂。什么是忠信？忠信就是对主的话说阿们，并且承认主的话，并且照着主的话去实行。甚至在我们的个人当中，我们还要有默想，还要祷告主的话，这些都是对主的话忠信。否则我们就会失去，如果我们不战惊，不对主的话忠信，我们就要失去对主的享受。在这个临前10章11节说，这些事虽然是发生在以色列人身上，但是这些事对我们来说都是渐渐，并且写在经上，都是为了警戒我们诸世代终结的人。所以说愿主今天借着这篇信息都能够洁净我们，都能够叫我们主的恢复是纯净的。下面我们就进入这个纲目，首先请弟兄姊妹一起来宣读的纲目的这个第一个大点。第一大点，主的恢复是独特的，这个恢复必须是纯净纯净的，没有任何掺杂。此时我们需要许多伊斯拉做洁净工作，洁净工作在一切步骤中，需要有洁净。
哎，们，对，第一大点讲到主的恢复是独特的，这恢复必须是绝对纯净、单一并圣别的，没有任何的掺杂。我们今天是在这个主的恢复这条线上啊，主的恢复就是与这个基督教是这个相反的啊，这个基督教有许多的掺杂，有许多的把外邦的东西带进来，但是主的恢复必须是独特的，主的恢复必须是绝对纯净、单一并圣别的，没有任何的掺杂。所以我们今天需要许多以斯拉和尼西米来做这样洁净的工作，并且在主的恢复的一切的步骤中都需要有洁净，在主的恢复各方各面都需要被主的话所洁净。在这个历史当中，我们知道这个以色列归回实际上是分三批，这个从被掳归回，就是所罗巴国的时代在主前584年，这个以斯拉的时代就是在主前457年，还有尼西米的时代是在主前445年。所以在以斯拉和尼西米这两个时间当中，中间隔了20年，但是无论是在以斯拉还是尼西米记都记载了这些以色列人需要被洁净。所以这就告诉我们，今天在主的恢复当中，在各方各面，在一切的步骤中都需要有主的话来洁净我们。我们请弟兄姊妹继续来读第一大点的第一重点。以斯拉来洁净恢复圣洁的种类，从任何外邦的事物中分别是外邦的体质，并且从这混杂生了孩子，分别出来。这个在旧约里面称这些以色列人为圣别的这些种类。你们在这个以色列旧约以色列，神称他们为圣别的种类。在新约，我们照样在彼得前书2:9，他们说，这个彼得说，唯有我们是蒙拣选的族类，是君尊的祭司体系，是圣别的国度。这个彼得在这里面称神的儿女是圣别的国度。所以说，在主的恢复里面，我们要从任何外邦的事物这些混杂当中分别出来。在旧约这个图画里面，他讲到，在以斯拉来到之前就有了掺杂。因为一些以色列人娶了外邦女子的妻子，并且从这些混杂当中生了孩子，而这是一个预表，我们该在属灵上应用，而不该在字面上应用。这点非常重要。我们今天看见这幅图画的应用，不是在字面上应用。我们今天并不是看见某某弟兄的妻子或者某某姊妹的丈夫是还没有得救，就像尼西米一样甚至动手打了他们。我们并不是在字面上应用，我们今天应用是应用在这个属灵上面。实际上在这个以斯拉这个祷告当中，我们就看见以斯拉承认他们之所以失去了享受美丽的权利，被交在这些敌人的手中，就是因为他们以色列人娶了外邦的妻子，结果使得他们被掳。所以说这就是一幅图画，根据以斯拉的祷告，我们就看见之所以没有办法享受美丽，被掳就是因为他们里面有掺杂。那同样今天这个基督就是我们的美丽，但是很多时候我们没有办法享受到美地丰富的出产，就是因为我们里面有各种各样的掺杂。所以今天我们在主的恢复当中就需要洁净，把这些我们这些圣别的种类从任何外邦的事物中分别出来。所以主的恢复是这个圣别的种类，我们必须纯净到一个地步，使圣别的种类不与任何外邦的事物混合。所以今天基督教与许多外邦的事物混合，比如说这个有这个邪恶的这个节日，有传福音属事的做法，甚至世界中不法的事情，比如说同性恋这些东西，甚至都已经掺杂到这个基督教里面。但是我们今天主的恢复乃是圣别的种类，我们必须洁净到一个地步，使圣别的种类不与任何外邦事物混合。当主的恢复，当这恢复是圣别的，我们就要看见我们蒙主的祝福。在这个这里面经节讲到，我必使他们与我山的四围成为复原，我也必叫雨按时落下，那必是赐福的雨。这里面给我们看见，我们当我们是纯净的，当我们与四围有了这个分别，我们就成为这个复原，神也叫这个赐福的雨按时落下。所以说当我们主恢复洁净到一个地步，我们就要继续蒙主的祝福。第二个重点讲到，在建殿之后我们需要洁净，主要是建于在以撒的领导之下。在建成之后我们需要再被洁净，就是建于尼西米的对主的绝对。所以说他们是实际上是分了三批回到这个圣地来重建神的殿。但是无论是在尼西米以斯拉还是在尼西米，都看见他们以色列人需要得着了被这个洁净。这就告诉我们，我们需要洁净，
而且我们还需要再被洁净。对，我们今天在主的恢复里面，在生命度量继续往前，我们不仅是需要洁净，而且我们还在各方面需要再被洁净。在第二点，弟兄讲到，我们读尼希米记的时候，看见两个反对者的名字，一个就是巴拉，一个就是亚门人多比亚。这个多比亚是亚门人，然而以色列人中竟然有一位祭司与这个多比亚来结亲。这个因为与多比亚结亲啊，这位祭司甚至为多比亚预备了一个大的房子，那是从前存放素祭、乳香器皿，以及照命令供给利未人唱歌的守门的五谷、新酒和新油的十分之一，并归祭司之举祭的地方。所以有个地方明明是为着神的这些祭物这些素祭、乳香等等的，但是这些东西却给了这个多比亚去存放其他东西。所以这一点给我们看见，这个主的恢复的洁净不光是外面需要没有掺杂，实际上也是对付我们里面，就是我们里面是我们实际上今天被造都是为了盛装神的器皿，但是很多时候我们里面各部分可能都有许多的掺杂，就需要我们里面也照样得洁净。第三重点讲到，在众地方召会中，我们必须彻底的从一切掺杂中得洁净，任何俗物、任何与主恢复属天性质相悖的事物都必须除净。所以第一个大点就是交代这个背景，我们需要洁净，并且第三重点讲到我们要从一切的掺杂中得洁净。那信息的第二个大点和之后的几个大点就讲到我们需要从不同的方面得洁净，有哪些方面？第二个大点就讲到是要从巴比伦当中得洁净，就是从人的事物还有肉体当中得洁净。第三个大点是讲到律法与恩典，我们需要从律法当中被分别出来。第四个大点是讲到己与灵的这个混杂，要分开这个己与灵的这个掺杂。第五个大点就是讲到我们要有一个这个清心，我们要有一个纯洁的良心还有纯净的灵。所以这些信息的第二大点到第五大点就是讲到主的恢复中的各面有哪些方面需要被洁净。最后在第六大点我们就看见主的恢复的这个终极完成就是新耶路撒冷。新耶路撒冷城乃是纯净的，纯金的，是明净的玻璃，是完全纯净的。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新耶路撒冷，像新耶路撒冷一样的纯净。好，那我们下面就进入到第二个大点，我们还是请弟兄姊妹一起来宣读第二个大点。第二大点，巴比伦是神的事物与偶像的事物的掺杂。巴比伦的原则是把人的事物和神的话绑在一起，并把属肉体的和属灵的绑在一起。所以第二个大点就是讲到这个从哪方面得洁净的，就是要从巴比伦分别出来。在历代志下36:7说，尼布甲尼撒又将耶和华殿里的一些器皿带到巴比伦，放在巴比伦他神的庙里。这个神的殿的这些物品明明是圣的，但是他们却放在巴比伦的庙中，这个就是一种混杂。在启示录中，在17那里讲到这个大妓女，他说大妓女是用金子、宝石、珍珠为装饰，手中拿着金杯，盛满了可赠之物。这里面金子、宝石、珍珠都是建造新耶路撒冷的好的材料，但是这个女人却以金子、宝石、珍珠为装饰来粉饰自己，里面实际上是这个金杯里面确实装了许多的可赠之物。所以这里面第一个对付的实际上就是对付这个肉体。弟兄在这里面的负担就是讲到这个女人是用这些好的东西为这个装饰，就是讲到这个大妓大妓女的这个假冒为善，这看似是好的，实际上是为着自己的肉体。在新约的时候有照样有这样的例子，我们看见这个使徒行传5第一个犯罪的就是这个亚拿尼亚和这个撒菲拉。当时召会生活中有一种空气，就是完全为着主的，完全对主绝对，他们胜过这个财务的霸占，各取所需，凡物公用。然而亚拿尼亚夫妇却没有这样的恩典，他们做了一件事情，就是把一部分的财物放在这个使徒的脚前，却让这些弟兄姊妹认为这是他们所有的财物。所以这就看见他们这个肉体，特别是他们的假冒为善。对，他们看似是做的是好的，但实际上他们却是假冒为善，以好的这个方面来装饰自己。所以说这里面这个从巴比伦恢复的第一个项目就是肉体，弟兄特别的负担就是要从这个假冒为善当中
这个出来。甚至弟兄在这里面这个提醒我们，有时候我们啊，恐怕有一种环境就是自己啊，甚至假冒为善。有时候我们说阿们并不是真心的说阿们，只不过是为了在弟兄姊妹面前啊说阿们，我们心里面恐怕并没有真正的转向灵里来对主的话，或者是弟兄姊妹的啊发表说阿们。对，很多时候就是有这种假冒为善的这个啊这个环境。所以第一个弟兄的负担就是我们要从一个假冒为善中出来，是真正的转向灵里，真正的对主的话说阿们。第二个弟兄的负担啊，就是这个第二个终点讲到的，神恨恶巴比伦的原则过于恨恶任何别的事情。只有当我们审判自己里面任何巴比伦的事物，我们才能承认我们也恨巴比伦的原则。第二个弟兄的这个负担就是讲到这个要把一切人的事物从这个神的话这个分开，不要把神的话掺杂把这个人的事物掺杂到这个神的话里面。弟兄这里面特别的提醒我们，我们在服侍下一代，特别是服侍儿童、青少年、大学生或接受负担传福音的时候，我们要提防基督徒中间的混杂。对，特别是在这个服侍下一代的时候，我们在基督徒的历史当中，我们就看见在开展福音、服侍下一代等基督徒的工作上，最大的试探就是带进掺杂，就是带进属人的掺杂。诚然我们对下一代有负担，但是我们要提防这些这个掺杂的事物。李弟兄训练服侍者如何向青年人陈明真理，引导青年人进入实际，并将道理转成经历。我们需要学习如何使十一二岁的青年人对真理有经历上的认识。在《如何带领青少年》一书中，李弟兄也告诉我们如何接触青少年，研究他们的问题，应付他们的需要。对，我们今天的扩增并不是与某种音乐、娱乐、运动来吸引这些青年人，所以这个是我们要提防的。主的恢复是独特的，主的恢复必须维持绝对的纯净。特别是在我们对付属人的事物当中，有的时候我们传福音好像就愿意用属人的方法，就像基督教里面今天用这些非常流行的音乐或者这个摇滚来吸引这些青年人。但实际上今天我们不是走这条路，我们乃是要保证保持这个主的恢复绝对的纯净，因为主的恢复是独特的。所以第二大点就告诉我们，我们要从巴比伦这个事物中这个掺杂分别出来。巴比伦的原则就是把人的事物和神的话混在一起，把属肉体的和属灵的混在一起，我们要从巴比伦中分别出来。我们继续来读第三个大点。第三个大点是行传二十一章雅各书中掺杂雅各把新约与旧约混在一起，把新的经纶安排与旧的经纶安排混在一起，把神新的名旧的混在一起，也把新人旧人混在一起。对，第三个大点是讲的混杂的讲的例子是《使徒行传》的二十一章，还有雅各书，实际上这里面就讲到这个律法的掺杂。在雅各书，雅各的这个一章一节，他的第一节是这样的：神和主耶稣基督的奴仆雅各写信给散居的十二个支派，愿你们喜乐。对，这个雅各在这里面，实际上在神的新约经纶里面，神看犹太信徒不再是为着犹太教的犹太人，乃是为着召会的这个基督徒。他们是神召会中这个基督身体上的肢体，当与犹太人不同，从犹太人分别出来。然而做召会柱石的雅各在他的这个书信当中，却写给基督徒弟兄中的这个书信里面，他却称他们为十二支派。这就看见在雅各的观念里，他实际上不太清楚不是那么的清楚这个神新约的这个经纶，仍然称他们为十二个支派。甚至在雅各的一章二十五节，这个这里面是这样记载的，雅各书一章二十五节，唯有详细查看那完备自由的律法，并且时常如此的，乃是实行出来，他们在实行的事上必然得福。所以雅各仍然是高举旧约的字句的律法，称旧约字句的律法为完备自由的律法。实际上雅各这样高举旧约字句的律法到极点，将神的新约的经纶与过时的旧约经纶混杂在一起。雅各认为律法是基督徒完全的主要凭借，实际上这个是雅各的一个错误的观念。反之，使徒保罗却说律法不能做什么，不能使我们得着完全。所以在神新约的经纶当中，
基督已经了结了律法，信徒已经蒙基督的释放，脱离了律法奴役的恶，已经向律法死了，并且不在律法之下。今天我们乃是在神的恩典之下。然而雅各书却看见这个律法和恩典的这个掺杂。在使徒行传同样的21章也暴露耶路撒冷召会中严重的掺杂。犹太信徒仍然遵守摩西的律法，停留在旧约时代，并且在犹太教强烈的影响之下，将新约的经纶与旧过时的旧约经纶混杂在一起。对，那个时候他们仍然这个行这个旧约的律法，甚至他们说这个看看有多少人为这个律法热心，这实际上也是使徒行传21章所暴露给我们的。在这个第三个重点讲到律法啊是照着神的所事要求人，恩典却是以神的所事来供应人，来应付神的要求。恩典乃是神给人享受。实际上我们今天这些雅各书还有使徒行传，他们不知道律法时代已经完全过去，恩典时代该受完全的尊重。凡不顾这两个时代之分别的，就是抵挡神时代的行政，就是严重破坏神建造召会做基督彰显的经纶计划。所以在应用上，就是第三个重点讲到的，特别是在我们照顾人、牧养人、传福音的事情上，我们要看见律法是照着神的所事来要求人，但是恩典却是以神的所事来供应人。所以今天我们在传福音、牧养人、照顾人，不是照着旧约，不是照着律法的字句，照着神的所事来要求人。我们今天走的路乃是照着恩典，以神的所事来供应人，恩典乃是给人享受。所以今天我们看弟兄姊妹需要帮助，需要提高需要长进，不是照我们却供应他们，不是照着律法。我们要做的就是要把恩典，把这个三一神给他来享受。所以我们今天律法时代已经完全过去，我们今天恩典的时代要受完全的尊重。好，下面时间我们请程弟兄带我们进入接下来这个大典。好，感谢主啊，也感谢这个范弟兄给我们这样的交通。那我们现在进到这个第四个大典，第四个大典我们请念一下好了。神儿女中间的一个难处，乃是机遇灵的三掺杂。我们知道我们的神是完全是纯一的，他自己是里面没有掺杂的。我们在这个可以看到利未记19章19节这边讲到，你们要守我的律例，不可叫你的牲畜与异类交配，不可用两样的掺杂的种子种田，也不可用两样掺杂的料子做衣服穿在身上，所以我们是圣别的种类，我们是属神的，所以不可以与世界有这个联合或者有这个掺杂，那我们这个两样种子也不可以种在田里面，不可以有这个我们是属基督的价值观，我们属世的价值观，都种在那里，我们收成的时候就是会有掺杂，不可用两样的掺杂料子做衣服穿在身上，因为料子是我们的行为嘛，我们这个外面的行为是不可以有同时有这个基督圣别的性情，也有这个属世的这种俗的性情，这个是不可以有的，所以神很痛恨我们的掺杂，所以神儿女中间在我们身上确实有掺杂。那我们要怎么样办呢？我们需要应用这个希伯来书，4章12节，因为神的话是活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两刃剑更锋利。活的意思就是说它是有生命的，那有功效意思它是有能力的。所以这个剑呢是一个两刃的剑，那一边呢就是供应生命，那另外一边呢就是杀死罪和这个己，这个锋利的剑是可以刺入的，甚至剖开魂与灵的。那这个魂与灵一剖开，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这个混杂的情况，这个不讨神喜悦的，这个情况我们都可以看得见。那么它也可以剖开骨节与骨髓，骨节与骨髓都很硬的，对不对？骨髓藏在最骨头里面最深处的地方，所以它连我们深处的这种情况它也能够剖开，我们深处的情况就是我们问题的根源所在，这个
信息里面讲到说，如果有个弟兄呢，他跟人有一些不和的情况，他借祷告把这个感觉拿去了啊，但是他还是有这个稍微有这个被得罪的感觉在里面，所以我们是需要对付里面这个真实的本质啊。那这个就必须用这个纳林的剑拨开，那这个心中的思念跟主意它都能够辨明的，所以我们一使用那个纳林的剑神的话，我们就能够辨明我们里面的情况啊。所以我们平常日子呢就需要啊，真的是保守我们自己在这个纳林里面，在神的话里面，我们让基督话丰丰富富住在我们里面，那我们到时候可以应用啊，就是让我们能够把灵与魂给拨开啊，把这个掺杂给去除掉啊。第一这个中简文起念一下，这个掺杂使许多人失去侍奉神的资格，因为他们灵里有许多掺杂，这掺杂使神不喜悦。这边讲到说这个保罗感谢神啊，他接续他祖先用这个清洁良心所侍奉的神，所以侍奉的要素是什么呢？就是要有清洁的良心。那我们良心如果不清洁有掺杂的话，这个就是神不喜悦，我们就不能够侍奉神了啊。那么第二个重点我们请念一下，在我们最深处的灵是纯洁无污的，然而当灵经过肉体往外出来时，就沾染了污秽和败坏。啊，我们这个灵本身是纯洁 无污的啊，也不会被玷污。但是这个当我们运用灵，这个灵出来的时候呢，会经过这个混合体。这个混合体如果是玷污的啊，有这个不洁的啊，那我们就容易啊这个沾染了这个不洁。所以啊，就像弟兄所交通的啊，当你那个泉水经过这个硫磺矿出来的时候，它那个水里面就有这个硫磺的杂质。那这个硫磺的杂质呢，就是水不能够被饮用啊，没办法去饮用这个水了。所以我们运用灵啊是必要的，但是我们的体和魂这需要对付啊，不能有掺杂，一定要纯净啊，洁净才可以啊。那第三个，我们请念一下，对付灵，对付灵正在对付我们里面不纯的动机、动机存心和其他杂质。好，这边是说到我们有里面有不纯的动机、存心和杂质，你怎么样去对付它？这个是讲到对付灵的问题啊，对付灵是需要有能力的啊。那么这边经节里面说到，又愿你们的灵与魂与身子得蒙保守啊，这个就是蒙保守。那怎么样蒙保守法呢？啊，这一节也告诉我们说，神赐给我们的不是胆怯的灵，而是能力、爱灵、亲民、自守的灵啊。所以这个灵是有能力的啊。那对付灵的具体的路啊，这个信息里面讲到说，第一就是要定罪啊，如你要定罪你这个里面的不洁净啊，里面的这个污秽，里面的掺杂，你都要定罪它。那第二个就是靠圣灵的能力去除掉它啊。那我们需要有一个意志啊，就是要有意志与神的灵来合作，我们就能够取用那个纳灵的能力啊，这样灵的能力就能够把我们的这些污秽给去掉。好，那第五个大点我们就一起念一下，我们的心的心良心和灵比较纯净啊。这边讲到心良心跟灵的问题啊，我们的良心是属于灵的一部分啊，所以如果我们良心不洁净的话，我们灵也会受玷污啊。那么这个心呢，就是包在这个良心这个灵外面的，所以心就是我们的魂啊，我们的魂就必须也是洁净纯净的啊。那第一个重点我们去念一下，清心的人必念人必看见神啊，我们的心必须是一个清心啊。这个清心什么意思呢？中国人常讲这个
清心寡欲、啊、所以我们都以为清心就是没有什么欲望、啊、就是叫清心、啊、事实上不是的。英文里面的清心叫做 pure heart， 就是一个纯粹的心、单纯的心、纯意的心、啊、这样子的心呢就能够看见神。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心有心眼，我们也讲说我们的心眼有时候有大的心眼，有小的心眼，有好的心眼，有坏的，所以我们的心是有眼睛的。那如果说把这个、眼睛上面的帕子给挪去的话、就是成一个单纯的纯一的心，我们的心眼就能够看见神。我们看见神的哪一方面呢？就是看见神的面。神的面上他、有各种各样的表情，那他这个最丰富的情感是在他眼睛部分，所以我们的神是 也是有眼睛的、这个耶和华的七眼、羔羊的七眼，还有石头的七眼，都是神的眼睛。那我们跟他心眼跟神的眼相对的时候，我们就接受他神圣的分赐了、我们就看见神，就是意思就是得着神了，接受他的分赐了。那他分赐到我们里面的话，我们就可以满了这个神的生命，满了神的性情，满了神的荣光、所以这边讲到清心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看见神、这个必定会看见神，只要你心是清的你就必定看见。那这个约伯记里面有讲到、约伯说，我从前风闻有你，现在我亲眼看见你。所以约伯的改变也是他看见神之后他才改变了、那启示录也告诉我们说，我要见他的面，他的名字要在他们的额上、所以不管是谁，我们在新耶路撒冷的时候、都要见神的面、神的名字也刻在我们的额上。所以这边看见清心是一个重要的因素、这个有几个小点我就念一下好了。清心是目的的专一，只有一个目标，要完成神的旨意，荣耀神、所以这边讲到我们或吃或喝或做什么事，一切都要有荣耀神而行、这个就是清心。你只有一个目标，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要得着神、那这个就是、我们这个清心、能够、得着神的一个原因、因为你为只有一个目标的话，你就朝着目标前进嘛，对不对？朝着目标前进，你就容易、专注你的力量去得着这个目标、清洁的心就是以主为唯一目标的心、所以这个经简里面提前一章我就讲到，这爱是出于清洁的心，无愧良心，无伪的信心、这个三个东西呢，清洁的心是放在最前面、所以我们需要有这个清洁的心，有了清洁的心呢，才能够有这个、无愧的良心跟清洁的良心、清洁心是最重要的。所以这边讲到，我们要逃避七情私欲，从那清心呼求主人，竭力追求公义、性爱、和平、所以清心的人一定是呼求主的人、我们呼求主表示我们是清心的、那神就实在善待那些清心的人，你会得着神的善待，因为神要传输他自己给你、第三个就中、小点就说，按照新约的意义说，看见神等于得着神，得着神就是在神的元素、生命和性情上接受神、使我们被神构成，看见神使我们变化，因为我看见神时就把他的元素接受到我们里面，我们旧的元素也排除掉了、这边灵后三章十八节、我刚才说过，就是也没有帕子遮蔽脸，像镜子观看，镜子是什么？镜子就是我们的心 观看什么？就是观看神 镜子必须是、纯洁、就是上面没有什么灰尘的、那个你才可以照得出来、所以镜子我们的心要把里面这个灰尘都打扫干净、变成纯净的心、我们才能够观看神。观看神呢，就会反照主的荣光，因为主就把他的荣光、传输到你里面，你就能够反照他，你的生活行动方面就能够反照主的荣光，然后你就渐渐变化成为与他同样的形象、所以清心的人必定能够见神，见神必定能够变化、这个是从荣耀到荣耀，从主灵变化成的、第四个小点我看一下，看见神就是被变化成为神人基督荣耀的形象，使我们得以在神的生命里彰显神，应在他的权柄里代表他、所以
很重要，看见就是变化，看见就是得着，看见就是变化。所以我们是神的儿女，将来如何还未显明，但我们他若显现，我们必要像他。变化完成的结果就要像神，因为我们必要看见他，正如他所示的，他所示是什么样子，我们我所示也是什么样子。所以这个就是看见的意思，看见就是得着，得着他就是得着他的所示。所以凡有这个盼望的，就要洁净自己，正如他是洁净的一样。所以洁净的心非常重要，洁净的心是一个基础，是一个根本。你没有洁净的心的话，你看不见神，你得不着神的。那得着神，看见神之后，那他我们就回他的权柄，管理什么海里的鱼啊，空中的鸟，这都是神的心意所在，让我们能够像他，并且得着他权柄。那第五个重点，第五个小点，我们应当倾心专一的为着主的恢复，唯有如此，我们才能有助于主的恢复。我们刚刚说主的恢复就是纯一的单一的，我们不跟世界上其他的事情混杂，也不在这个宗教的巴比伦里面，我们是完全为着神的，那只有清心才能够完全为着神，专一为着主的恢复。那第二个重点我念一下，我们不仅需要有污秽的良心，也该有清洁的良心。有良心是有无愧良心跟清洁良心两种啊。无愧良心是无罪的良心没有亏欠的良心。我们这个讲个小故事啊，那个印第安人有个谚语，他是说这个良心好像一块三角形的石头放在你的心里面，他每次转动一下你就感到痛，但是他转多了哈，这个角就磨光了磨圆了，你就不痛了所以这个无愧良心我们需要来保持我们良心的敏锐需要这个保持良心的这个角的敏就还在那里我们就看见无愧良心是需要常常对神对人常存的然后清洁心什么呢？清洁的良心清洁的良心就是没有掺杂的良心没有受到玷污的良心，就是当我们专一清洁单单寻求神的时候，我们的良心就会变得清洁这叫清洁良心清洁良心才能够侍奉神我们刚刚说过了这个无愧的良心 是指对神对人都没有亏欠的良心，清洁良心就是得了洁净没有掺杂的良心这样良心见证我们单单寻求神和他的意思，就如保罗所示的一样但第三个讲到工作上面工作上面这个头一个资格乃是灵的纯净所以这个经节里面从灵后六章四节说，在多方的忍耐上面以纯洁后面讲了我就不讲了，所以最重要就是以纯洁你可以是很多忍耐，但是要以纯洁的基础来忍耐，你不能说我们是咬着牙忍耐，或者说我们因为不想得罪别人而忍耐这个是掺杂，我们要纯洁的良心在忍耐的事上这个才能够做得对才能够符合神的性情这边讲到难得有人的灵里是纯洁的纯净的，纯净是领导的先决条件，也是我们侍奉的基本条件，掺杂的难处乃是做工的人当中最大的难处，不纯净往往是误会和猜忌的源头讲到做工那有人是传福音 很努力他认为福音就是最重要的工作，可是在工作上面头一个资格是什么呢？是灵的纯净不是这个你把这个工作放第一，而是要把神放第一单一的追求神才是你的目标，那个这样子的灵里纯净的人呢，是领导的先决条件，你这样才能够领导别人你才能够做别人的榜样，那也是侍奉的基本条件所以我们这样最大的难处就是什么？有掺杂有掺杂结果是什么呢？就是不纯净不纯净就是误会和猜忌的源头你不纯净的结果你就是说谎了
那么你说了第一个谎，就要第二个谎、第三个谎来圆你第一个谎。好，可以说。这个就是误会和猜忌的源头了。嗯。那我们需要把这个灵里面一些掺杂成分对付干净，然后灵出来的时候才没有危险，才不能和人不会和人出事。然后在工作在配搭方面，我们常常有许多弟兄姊妹互相配搭，这个时候呢，需要把这个掺杂成分对付干净，所以对付干净才不会给人和人出事情，就是我们不会半点别人啊，你不要这个服侍服侍把人半点了，或者服侍服侍把你自己半点了啊，这个是不行的。我们必须要有一个纯净的没有掺杂成分啊，我们才能够有正当的配搭。所以我们若要被神使用，我们的灵必须释放，并且我们的灵必须纯净啊，这是条件啊。这个我们心必须是清新的，我们灵呢必须是这个无罪的啊，就是这个无愧的，而且是要有这个清洁的啊。啊，这个事情很重要啊。我们把这个第五大点啊，我们就一起用三十秒的时间啊，对自己说一下啊。那我们进到这个第六大点，第六大点我们请念一下。新耶路撒冷城是纯净的，如同明镜的玻璃。净的玻璃，街道是纯净的，街道是透明的玻璃，像透明的玻璃。好，我们要注意这个字“纯”啊，“纯”就是 pure 啊，所以新耶路撒冷是什么？是纯的，纯净的。纯净就是神的性情啊，所以净呢表示神的性情啊，神是纯净的，这指明这神是出于神圣的性情，以神圣的性情为元素啊。新约上里面没有别的东西啊，就是净啊。那这个净呢，是神完全的性情。我们最后在新约上的时候，也是成为这个神的一部分，所以我们里面也是有净的。啊，那城本身及其街道纯净，如同明镜玻璃，表征全城是透明的，毫无不透明之处。啊，我们这个新耶路撒冷虽然是金的，但是确实是透明的，这是很奇特的这个一种表达啊。这个透明的金是不是透明的嘛？金怎么可能透明的？但是这边说全城都是透明的啊。换句话说，这个纯到一个地步啊，它里面可以看得见，没有杂质啊。那我们若以神的性情为独立的道路，我们就是纯净的，没有掺杂，也是透明的，毫无不透明，就是不要有这个不透明的情况啊。我们若比如说生命之灵的注入并浸透，我们里面人就会透明，灵亮如水晶啊。不但神是透明的，我们这个人也是透明的啊。这个信息里面，李弟兄说，当他跟尼迪兄在一起的时候，听他的讲道，他就觉得尼迪兄这个人是透明的啊，里面是完全是没有别的这个掺杂在里面啊，说明看见我们为什么会是透明的呢？因为我们需要透出主的荣光出来，我们就是要透荣光的，所以这个称义的指示越发充盈的荣光。如果不是透明的话，光就出不来啊。所以我们这个人是透明的，光就出来了，就彰显了神的荣耀了啊。那这个就要反照主的荣光了啊。那我们今若要有真实的召会生活，召会本身就必须是纯净的，就是全然出于神圣性情的。在此我们就需要十字架做工，炼净我们，洁净我们啊。啊，这个金子跟银子都是炼出来的啊。我们这个在哪里？圣经里面有一句话叫做鼎炼银如炼金，唯有耶和华熬炼人心啊。金跟银都是要
把杂质去掉才能够纯净。那我们这个人心也是需要熬炼的啊，把我们人生里面的杂质给去掉，我们能够才能够纯净啊。啊，那这个十字架的工作就是来洁净我们的啊，所以我们需要取用基督的十字架啊。啊，如果你不愿意上十字架啊，那就抱歉了，这个神没有办法变化你。啊，好，被盗的基督教国和真正的召回之间不同之处，只是一为掺杂，另一为纯净的。众地方召会就如新耶路撒冷，该明亮的水晶没有任何掺杂。啊，我们说基督教国，就是所谓宗教的巴比伦啊。前面说过，宗教的巴比伦里面有很多很多的掺杂，把这个属灵那个属灵的事情跟属事情掺杂在一起，把新人跟旧人掺杂在一起，很多的掺杂。这样子的掺杂呢，就是它一个特征啊。巴比伦之所以是巴比伦，它叫做大巴比伦。嗯，所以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它里面掺杂太多东西了啊，所有东西掺杂进来就变很大了。所以我们看见大巴比伦啊，并不是神所喜悦的啊，神所喜悦乃是我们纯净的啊，主的恢复啊。所以天使就指给我看，神的教导叫生命水的河，明亮如水晶，从神和羔羊宝座流出来。啊，地方召会就是跟新耶路撒冷跟明亮如水晶。那个街道呢，还有一道生命水的河。啊，当你明亮如水晶的时候，这个生命水的河就可以往外流了，这个从神和羔羊宝座流出来，啊，就能够供应人，供应生命。啊，所以真的我们是需要成为这个地方召会，这明亮如水晶的一个地方召会，我们才能够为主来做工，才能够流入生命啊。因为接下来我们有两位弟兄啊，帮我们做一些补充加强。因为 Amen Amen 这个这个这边信息，那个大家听得见我讲话吗？听到。那这种，那我就简单的打个结，然后肯定那个弟兄在后面再继续加强一下。我们就看这边信息的偏题，它有那个叫洁净被掳归回之人的内在，它有三个要领。一个就是他的那个人，他的被掳归回之人。当然我们都知道旧约它是图画，就是都是为了今天，它是其实应验。所以我们今天啊，都是从世界里面，从封教里面，以前都是被掳的，我们都归回到这个地方到位合一的立场上。所以我们都是被掳归回之人，这个是一个这个片题。第一个就是我们就是这个以斯那尼西米的两卷书，就是对我们的意义非常重要。我们要看其内在的意义。第一个是洁净，这个洁净我们都知道，刚才那个斯利弟兄开背景，我们不是看字面上这个。以斯那尼西米他做那个洁净的工作，比如说他去把人家的，甚至他还要动手打人啊。但我们要看这个内在的意义，所以说这个偏题有这三个要点。所以这个纲目的这个几个点还是比较清楚的，六点。第一点就讲的主的恢复，它是独特的，它必须是绝对的纯净。这个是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圣别的种类从一切的事物分别出来。然后从第二点到第五点，就是讲的洁净的四个方面，它四个方面，等我们来看一下。就洁净，刚才弟兄其实已经带领我们看了，就是从第二到第四点，我们就看五点，就看到洁净的这个四个方面。然后到第六点就是一个结果，也就是说我们所有的工作，我们做这个洁净不是为了洁净而洁净，它的工作乃是为了新耶路撒冷，也就终结完成新耶路撒冷，因为新耶路撒冷它就是绝对纯净的。等我们再来看一下。好，我就简单的这个过一下，因为时间关系。第一个我的感觉就是，我们看到这个背景，这个以斯那尼西米它是两次的回归，对不对？这个以斯那我们在上一节信息看到，他用什么话语？他洁净、教育与重构神的子民，因为这些人从巴比伦在，他们回来都有巴比伦成分。但尼西米他回来，我们都知道他是领导的，他这个第二次的回归，他是建造那个城墙，就是圣城啊，他那个城墙，他城墙你看，他就是为了分别保护和彰显，
卡住了，啊，卡住了。那由于时间关系，我们请陈弟兄继续交通好，阿门。好，那我就接续这个弟兄交通，我就来讲一下哈。那刚刚讲到这个我讲这个洁净被掳归回之人哈。那我们都知道这个我们都是在神的经纶这个眼光里面，我们都是这样的一个被掳归回的人哈。那我们也都是有这样的一个有这样的一个背后有这样的一个有这样的一个掺杂。那我们这篇呢，就更重要，就是要看到这样的一个掺杂，我们是要洁净哈。所以这个洁净真的是我们这篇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哈。就是那我们首先就先看到我们到底为什么需要洁净哈。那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我们在这个属世的事物上面哈，都是有这样的一个掺杂，那就是这样的一个巴比伦的原则哈。我们都穿着这个都有这个士拿的衣服啊，这样的一个我们把这个属肉体跟属灵的东西都掺杂在一起了哈。那就像刚刚弟兄也讲的这个例子哈，虽然我们的灵是没有是清洁的，是没有玷污的哈，但是我们常常因为我们这个灵，我们在发表啊，或者说我们在操练灵的时候，这个灵啊要经过我们的灵魂哈，要经过我们的魂还有我们的良心哈，所以如果我们这个灵我们没有被洁净的话，没有被这个的话，我们的灵出来的时候，就像那个水地下的水啊，经过的出来的时候，就会掺杂到这个硫磺啊，这个就会变得这个水就会变得有毒的哈，不能吃的。那甚至有时候我们这个掺杂啊，都不容易，都是我们自己都不容易知道的哈，所以我们真的是要警醒啊。那这里就像就是说那我们要如何来洁净呢？那我们知道我们在属世的上面，我们有这个有这个 detox， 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身体啊，吃什么东西啊，或不吃什么东西，可以让我们的身体更健康哈。那在魂的上面，我们还有这个什么心灵鸡汤，对不对？要让我们可以朝更多的正面的思想哈，然后让我们的魂更，我们的思想更健康一点哈。但是我们属人属，我们在这里，我们是神的儿女哈，我们有一个更重要的也是更重要的一个这个结。这个清这个洁净哈，纯净的一个路哈，就是我们必须要，这里就讲到我们必须要怎么样，我们要专一我们的目标哈。而且像我们就那个就像那个这个专一这个目标，就像我们那个马哈，在赛马场里面看，大家看到那个马在跑的时候，他那个马的两边都有一个挡住他的眼睛哈，只让他往前看，那就是让他专一的他的目标往前跑哈。那我们也是要这样子，那有这样的一个专一呢，我们就是我们来这样子专一的来到神的面前哈，来看神，那就被神的元素神的生命和性情来对构成，然后来变化我们。那我们这样的这样子呢，就是就这样的一个循环，当我们越被他越来到他面前，越被他的生命性情构成在我们里面的时候，我们就越我们就越清醒，然后我们就越能够看到主哈。所以我们就像这个上一篇所讲的，我们要讲到这个要来到神的七眼面前哈，然后当然我们来到他的七眼面前的时候，这个帕子就出去了，我们就可以
观看到它，那我们越观看到它，它的元素就越注入在我们里面，就是我们越纯净啊，越能够清新哈。所以啊，感谢主，我们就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很简单的路哈，就是啊，简单的来到他面前，让自己毫无保留的向他敞开啊，然后我们就得着这样的一个捷径哈，那就是与主就能够更与主同在。感谢主 ，Amen。Amen。我们有没有什么报告？好吧，下礼拜是那个，你讲。感恩节特会是下礼拜10点钟。对，因为感恩节特会的缘故，我们下周的导言备讲暂停一次，所以我们再下一次的导言备讲就是6月3号，下下周六。好的，Amen。好，感谢主，好，谢谢弟兄们，谢谢弟兄姊妹。好，感谢主，谢谢陈弟兄，哎，我再见，拜拜，拜拜，哎，感谢主，谢谢，拜拜。